你给我下来，上面是我的宝座，你不下来，我就把绳子咬断。大家都是兄弟，不要伤了和气啊。就你多嘴。不行，本熊一定要去把它搞下来。不行，本熊一定要去把它搞下来。要不要我来帮忙呀？快点来呀，把它搞下来，就是我俩的江山。你咬那头，我咬这头，我们把绳子咬断，它就下不来了，就会摔成熊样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树太高了，爬不上去呀。这有何难？我爬给你看看。这不就上来了吗？你该减肥了。原来熊猫也是戏精。哎呀呀，你撞到我了。哎，你也撞到我了，不赔我两根竹笋，今天你别想走。你的戏比我还多呀。